YouTube 上传影片，在中会播放之前分享的影片。上传完毕，它会让我们分享到脸书或者是其他。按那个5，按那个5，你看上传了，然后有多少人看了就会有那个数字，你看。盐水月经港的看的人比较多了，月经港灯节看的人比较多。深渊山庄义和圣堂的也有。